咦，老人家 EQ 果然够高，到依家都仲笑得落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东网视频，我系奇哥。嗱，恶搞天佑女王咧伤害英国人民感情，好似有少少唔系咁厚道啊，嗬吓。最多奇哥应承啊，再有下次咧就玩过第二只歌，反正以后大把机会，系咪咁话先啊？只不过日耳洛帝国生晒兽，污垢又有，又的确几应景嘅。英国日前举行地方选举，其中主张独立嘅苏格兰民族党 SNP 喺苏格兰议会嘅129席里面攞到64席，比上届多一席进账，更加系第四度成为当地议会最大党。虽然仲差一席至过半数，但连同一样主张独立的苏格兰绿党，独派的势力已经过半。 SNP 党魁兼苏格兰首席部长施雅晴乘机向英国首相约翰逊逼供，明确表示独立公投是迟早的问题，会确保苏格兰人选择未来的权利。咁话约翰逊咧就俾人将一军啊，处境啊唔可以话唔尴尬。2014年苏格兰举行第一次公投，结果统派以微弱多数胜出。当时统派咧就系贪住跟英国可以留喺欧盟啊，结果一个屈美十英国脱欧。情况咧就好似你睇英超或者订某个电视台咁啊，点知转个头就停播喎。cut 台都是人之常情啦啩，而万一苏格兰今次真的公投脱英，最开心的咧莫过于前首相卡梅伦。事关苏格兰独立，北爱威尔斯亦都会排住队分家。当年容许脱欧公投的卡梅伦联合王国罪人桂冠咧，将会由约翰逊正式接手。嗱，冇错，当年苏格兰人咧的确同意过，公投是一个世代只有一次的机会。约翰逊亦是以此顶住二次公投压力。问题是苏独政客手握民意 mandate， 自然会将争议提升到民主和反民主的高度啦。就算最后对簿公堂，伦敦胜诉，亦只会造就苏独派以受迫害者的姿态博取同情分。约翰逊咧为今之计就是打下疫情牌，以拖代变，强调英国队目前最紧要团结一致，共同抗疫，重振经济。嗱，呢一着棋咧，表面咧就好高明啦，实际上啊系一把双刃剑，甚至同饮鸩止渴就冇乜分别嘅啫。嗱，施雅晴的确承诺同英国政府合作应对疫情，但谂深一层，嗱，疫情咧快啲结束，丑妇咧就要见家翁啦噃。但反过嚟，疫情拖得越耐，伦敦嘅管治威信只会进一步被削弱，无形中助长苏独嘅气焰。在苏格兰人心目中，伦敦的管治威信有几高，从今次新冠疫情可见一斑。不少苏格兰人认为约翰逊抗疫不济，而施雅晴相对表现沉稳，以致后者在当地民望高企。但当有人说苏格兰和英格兰在染疫和死亡率方面其实相差无几，这个时候苏格兰人又会反驳，包括关闭边境、动用紧急预算等防疫政策的主导权仍然掌握在伦敦政府手上，苏格兰当局都是非战之罪，使攻呢就对方赢，治呢就是输，这些民意咯。当然啦，话呢又要讲返转头啦，苏格兰对英格兰的怨气冰封三尺就绝非一日之寒，除了脱欧被英格兰过了一洞之外呢，在脱欧谈判过程中，伦敦亦都被指牺牲苏格兰渔民和船农的利益，或者正如施雅晴咁讲，双方新仇旧恨算总账，并不是 if 的问题，而是 when 的问题。约翰逊开口埋口英国队，查实咧并不是团队的队，而是队出来的队。好，睇翻历史，好似澳洲咁啊，喺一战时期人口咧得个500万，佢派出40万嘅壮丁为大英帝国而战，结果付出20几万人伤亡嘅沉重代价，比例咧远超英国本土。结果系点咧？喺1962年，英国为阻止英联邦成员里面嘅西印度群岛同巴基斯坦难民涌入，取消所有英联邦国家公民进入以及居住英国嘅权利。
澳洲白人自以为高亚洲人一等，点知咧被告知一样是外国人，简直是明月照沟渠。唉，嗱呢方面香港人亦都深有体会。之前香港人咧攞 BNO 连居英权都冇，地位比直布罗陀、英属圣马丁群岛等嘅英国海外领土更加不如。直到依家，英国佬为咗向山姆大叔表达抗中嘅决心，兼夹吸金挽救自身经济 ，BNO 嘅价值咧又俾人挖翻出嚟啦。英国佬搞到家嘈屋闭，分崩离析啊！同呢种怼佢出嚟嘅用完即弃、弃完再用嘅英国怼精神密不可分。哎呀，前首相马卓安咧就心水清啦，以英国狭小嘅国土面积同人口规模，未来将永远无法再成为大国。有啲香港人系都要做振英生力军，奇哥咧唯有讲句吓，一路好走，切勿回头啊！好啦，今集节目时间就到呢度啦，大家觉得系 like 搞错定食花生？投票话俾我哋知啊！拜拜，走啦，走。